台湾男演员、偶像歌手孙协志，近年来可谓是爱情事业双丰收，凭借首张个人专辑《心事》正式进入演艺圈，之后又担任男子偶像团体5566的队长。作为歌手，他先后推出四张个人专辑，歌声中的力量感给不少听众以震撼。同时他也参演了不少影视作品，他是《魔剑生死棋》中英挺稳健的任千行，也是《真情满天下》中精明能干的关明杰。新媒体时代，短视频一跃成为新型信息交流的手段，借着这股东风，孙协志经营属于自己的 YouTube 频道，也算是分了时代春风的一杯羹。听娱乐八卦，聊明星故事，就在娱乐百晓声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孙协志。5566成员孙协志与小十岁女星夏雨桐交往3年多，两人虽不避讳同台，但仍以好朋友称呼对方。而两人公开甜蜜合照，还穿着情侣装靠在一起，周遭充满粉红泡泡，让网友又惊又喜。孙协志日前突在社群公开标记夏雨桐，透露最近有些想法想和女友一起完成，可说是交往以来首度放闪，女方事后也大方回应了。夏雨桐被孙协志标注后，事后大方在脸书发文回应，娇喊哪有人这样就，大家真的有认真想看童鞋组合，接着也同样标注孙协志的账号，修回那出游是要去哪玩。更开玩笑，以为孙协志会这么大方，是不是被盗账号？事实上，孙协志先前参加丢丢妹的直播也被当场催婚，被问到有没有结婚的打算，他坦言当然是一定要的。丢丢妹又问，那有下跪了吗？直球式的追问让孙协志哭笑不得，表示这种事怎么能说呢。丢丢妹一听直呼就是有啰，孙协志赶紧摇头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该跟大家分享自然会分享，但现在一切都顺顺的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孙协志与小十岁的女星夏雨桐低调交往3年多，对外都以好朋友相称。爆出求婚成功消息，媒体求证夏雨桐经纪人，经纪人仅说没有收到这消息耶，他们自己想要公布自然会告诉大家。孙协志经纪人电话关机未回应。形势向来相当低调的孙协志，历经一次婚姻后对于感情相当低调。据媒体报道，他在苗栗包下一栋民宿向小女友夏雨桐求婚，现场温馨感人，女方则是点头答应。媒体致电许梦哲经纪人，经纪人表示梦哲现正在拍摄2部戏，没有收到任何消息。5566的孙协志和小11岁的夏雨桐稳定交往2年，日前被拍到一起到公园遛狗，只不过焦点全落在身穿宽松衣服的夏雨桐身上。据媒体报道，两人在公园一起遛爱犬妮妮，孙协志和夏雨桐都戴上口罩抗议，狗狗的便便也及时清理，两人和狗狗玩得愉快，只不过夏雨桐似乎有点身体不适，还频频扶腰摸肚，让人不禁猜想她是否怀孕，身材也明显比之前丰腴。孙协志两人牵着狗在街头遛狗，虽然天气正当阳阳高照的时候，孙协志穿着短袖出门晒太阳，而身旁的夏雨桐则穿着宽松的长袖衫和长裤，把自己包裹得很严实，似乎不太能吹风受凉，对自己的身体做好了防护，两人像是在2个不同季节。只见夏雨桐的小腹微隆，整个肚子和屁股也增大许多，身材显得有些臃肿，比身边的孙协志还大1号，浑身飘着韵味，疑似已经怀孕多月。相隔几天，孙协志和夏雨桐再次到公园遛狗，
而女方依旧身穿宽松的衣服，身材明显圆润不少，飘出浓浓的韵味。对此，孙协志低调表示不回应，而夏雨桐也回应了怀孕之说。夏雨桐以30字回应，最近开始有在控制体重了，希望过一阵子你们会说我非常的瘦，身材很好。直接否认怀孕传闻。孙协志曾在2011年与台湾乡土剧演员韩瑜结婚，婚姻仅维持4年，一直到2015年正式离婚。之后孙协志的感情世界很低调，一直到2019年才被发现与夏雨桐密恋，两人至今依然很甜蜜，还一起经营 YouTube 频道。对夏雨桐被拍的身材丰腴疑似怀孕，孙协志至今没有回应，夏雨桐经纪人则澄清没有怀孕，可能她最近营养比较好，她也很苦恼地在健身，但不是减肥，是因为最近身体比较差，之前她常晕倒，心脏也不太好。最后，经纪人希望外界多关注夏雨桐的新短剧作品和孙协志的个人频道，不希望两人工作表现被感情模糊焦点。对于演艺圈里的男女艺人来说，因为合作影视作品而相识，并且产生感情，发展成情侣，是件非常正常的事情。那年，一部《天下父母心》间接成了韩瑜与男演员孙协志之间的红娘，他们俩因为合作这部戏而相识。孙协志是个温柔体贴的男人，在剧组相处的日子里，他对韩瑜非常照顾，而且两人之间的话题很多，很聊得来，韩瑜喜欢跟他分享自己的心事趣事。就这样，在日渐的接触相处中，韩瑜和孙协志之间的感情渐渐升温，自然而然发展成一对情侣。相恋1年半之后，孙协志便向韩瑜求婚，并且求婚成功，于同年登记结婚。领证第2年，孙协志与韩瑜才正式举办婚礼。既然是自由恋爱，既然当初是因为相爱而结合在一起，那么这样的婚姻应该会很长久吧。然而谁也没想到，孙协志和韩瑜之间的这段婚姻仅仅维系了4年便画上句号。很多人会问，孙协志和韩瑜为什么会离婚？其实夫妻之间的事情外界很难看清楚，也很难说清具体因为什么原因而离婚。孙协志和韩瑜离婚至今已经5年了，双方都没有再婚。大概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之后，彼此都变得谨慎，不想轻易开始一段感情，更不敢轻易再步入婚姻殿堂。韩瑜与孙协志离婚满2个月，余波荡漾，在被周刊报道，指孙协志在离婚前几乎是被韩瑜赶出家门。面对种种爆料，韩瑜依旧不想多说，仅在脸书写下，当个性坚强的女人不是我的错，而是我的选择。韩瑜与孙协志离婚原因众说纷纭，有传是因孙协志经纪公司经营不善，成为压垮婚姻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孙协志在离婚前就知道韩瑜与黄少祺的暧昧情，亲友更爆料，指孙协志在离婚前夕更形同被韩瑜赶出家门，引起舆论热议。面对赶孙协志出家门的指控，韩瑜依旧不愿说明一切，仅在脸书写下，当个性坚强的女人不是我的错，而是我的选择。韩瑜经纪人则否认此事，表示两人在共同居住的房子卖掉后都搬走了，韩瑜还想将所得分一半给孙协志。人都说相爱容易，相恋难。娱乐圈银色夫妻档韩瑜孙协志离婚讯息先由孙协志简讯曝光，后来两人分别在脸书贴文说出离婚讯息。韩瑜孙协志2015年在脸书正式结束4年婚姻，在演艺圈投下一颗震撼弹，
让人不敢置信，平常总是公开晒恩爱的两人竟然毫无预警的离婚。据媒体报道，韩娱的经纪人松口表示，没小孩是压力之一。只交往半年就闪婚的韩娱、孙协志一直是粉丝心中的模范夫妻，但结婚四年来却因为双方工作太忙，导致做人计划一延再延。他也曾坦言因为被催促感到很大压力，但对此孙协志的前经纪人孙德荣则表示，小孩问题不是离婚原因。孙协志对于没有小孩而离婚也在脸书抒发心声，强调两人并未不和，离婚是为彼此好。对于外界猜测最多的未生小孩问题，他直斥一切都是无稽之谈，那些自以为懂我们还替我们发言的人其实根本什么都不懂，生活是我们两个的。我曾经说过，人生抵达终点时依旧会牵着你的手陪你走到最后一刻的，不会是你的小孩，而是你的另一半，因为小孩也有他自己的人生要面对，所以有无小孩对我们而言并不是重点，重点是现实的婚姻里有太多事需要考量，太多事是无法解决和需要顾忌的。丁小琴当年因合作主持魔法占卜学员而跟孙协志相遇，2003年时被拍到回孙协志家过夜，两人恋情也因此曝光。如今分手八年，丁小琴接受媒体专访时也揭露当时分手内幕。丁小琴说，当时孙协志是当红的5566团员之一，因此不仅5566的大家长孙德荣，就连孙协志妈妈也在部落格上发文不满儿子事业操劳，还得为丁小琴的猫狗把屎把尿，甚至表示孙协志为爱赔掉事业。而丁小琴的姊妹桃也爆料，丁小琴跟孙妈之间的确有相处问题，表示丁小琴对孙妈颇体贴，但孙妈都把丁小琴当空气。因此丁小琴跟孙协志在2008年分手后，外界都认为孙妈是关键因素。没想到丁小琴接受专访时透露，分手真正原因反而是顾全大局。小贤爆出婚变后首度赴公录三立综艺大热门，并在现场演唱林忆莲歌曲《听说爱情回来过》，歌词贴切她婚变心情。巧的是同台的还有16年前的旧爱孙协志，两人分别经历婚变，对望时神情复杂。小贤登场时是以剪影方式唱《听说爱情回来过》，接着揭晓身份，孙协志喊了句难怪，接着小贤开始自揭婚变心境。主持人吴宗宪表示，之前和他一起出外景，原本是在聊往事，聊着聊着两人竟然笑着眼泪。小贤说，我落泪那一刻什么都没讲，宪哥就知道。后来爆出婚变新闻，感谢吴宗宪不多问，只是私下给他关心。回顾孙协志和小贤就曾在节目中同台，两人当时已有十年没见，孙协志则刚与韩娱离婚，当时被问到和小贤，他还称赞小贤看起来状况很好，和老公合手正很甜蜜。但孙协志顾虑颇多，不愿多提小贤，并连说三次不要再影响人家心情。后来两人终于合照，不料时隔一年多，这次在同台，小贤也经历婚变。这里是娱乐百晓声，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所有内容，喜欢视频别忘记点赞关注，也期待你在评论区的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